阿公跟爸爸就差了一个礼拜，爸爸也走了，所以小朋友当当兮兮十岁，他跟妈妈讲了一句话：卡扎你叫过我，我现在有能力，我要照顾这个家。这个故事跟着这个葱油饼有相当的关系，是啊，很牛饼哦，咱来吃饼呢吼。这也是一个爱心的葱油饼哦，嘿，啊那小乖幺幺的同学哈朋友，大家举手，啊那个送到你面头前来，是，嘿，这是一个非常乖巧的小女生。来，雅文老师你好，我是邱燕慈，知道这次超级夜总会不在三个龙样。希望会当用这摆机会，予妈妈一个惊喜。妈妈平常时爱照顾我甲弟弟，暗时爱阁去买葱油饼，差不多拢无时间会当放松，会当休困。去帮忙买葱油饼的时阵，才知影讲妈妈平常时真正真辛苦。我嘛唔知会当替妈妈做虾米，才会当予妈妈卖遐尼啊忝。我干来用做好家己分内代志，予妈妈卖遐尼辛苦。每一天可以更欢喜一点，身体不痛快就别想勉强自己，希望可以点一首歌请雅文老师唱我妈妈听，当作是送我妈妈一个礼物，给妈妈一个惊喜，妈妈一个惊喜。谢谢雅文老师，但是一定管并没写歌名，这是邱燕慈小妹妹收下来。喂，你这是我们在地的孩子吗？对，我们在地的小朋友。是啊，今仔日较安怎无用，较安怎寒冷，嘛就爱来完成这个任务。好，伊无写歌名，讲要请姚老师安怎，伊无写故事是无真清楚。咱是不是甲这小妹妹请伊起来台顶，好不？来，邱燕慈小妹妹，你伫倒位？哇！来，妹妹你好。妹妹你好。好棒哎，这么小会写信哈、喔！来，你上面说你写的是说你要帮妈妈卖葱油饼，是？对啊。为什么？因为她很辛苦。她很辛苦，那你几岁？十一岁。十岁。十一岁。十一岁，十一岁你会卖葱油饼？我会夹。会帮妈妈做就对了，对不对？哦。好，在哪里卖葱油饼？台北大学那里。台北大学，好，爸爸呢？啊，碰狗，我有看过他的资料，是。其实，在前一段时间，因为伊阿公过身去，是。阿姨的爸爸为着要去做工课，阿都爱搁等来守灵，是。所以有一天暗时，为着两爿要走，出了车祸，阿公。跟爸爸就差了一个礼拜，爸爸也走了，所以小朋友当当兮兮十岁，他跟妈妈讲了一句话：卡扎你叫过我，我现在有能力，我要照顾这个家。一个十一岁囡仔，伊讲有能力要照顾这个厝，妹妹。一天要卖多少葱油饼才够？60个，六十个，六十个葱油饼，这样回本对不？六十个葱油饼才会回本，对不对？本钱嘛吼。对。那你现在一天卖可以卖几个？现在一天可以卖几个？不知道，很少。很少。有30个有无？有时候没有到。有时候没有到30个。我记清吼。我们地点再讲一下，因为有很多很有爱心的朋友，大老远会来。在台北大学哦，台北大学。在三甲这个所在。咱所有的好朋友，咱一嘴食，咱会饱。但是如果咱若去买因的葱油饼一嘴食，因全家会饱。咱拢来买好不？好。囡仔人十月十一日，讲伊要照顾家庭，伊要照顾伊妈妈。那
妈妈一定有老话要甲查某囝讲。妈妈有来吗？有。好，妈妈，妈妈，请你起来好不好？来，谢谢。啊，妈妈跟弟弟也来到现场。妈妈你好，很辛苦哈。妈妈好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这查某囝安尼甲你斗卡手，你有什么话要对伊讲的无？他很懂事啊。你甲爸爸加油一下。好，他很懂事，伊十岁十一岁就讲要甲妈妈斗卡手啊，吼。虽然妈妈曾经对生活无啥物信心，因为这查某囝真哩友好，所以你对生活佫开始有信心起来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其实以前一开始我们来这边的时候，并不是就在卖葱油饼，我有在上班。哦，不能在上班。哎，那公司结束掉之后，我就想说要照顾小孩，那我就觉得做生意也是一个，就有办法就生活的话，做生意也是一个可以自己。慢慢走过来，因为其实我也是上班族啊。是。哎，那就变成说这一路上，其实小孩子长大，我也没想到说，学校的老师帮他报孝心奖。十岁囡仔得孝心奖，伊用恭喜所有的得奖人当中年纪上小的。咱所有好朋友，咱问咱家己看卖。咱今年几岁啊？咱敢有友好？有像这个囡仔同款，遐尼啊贴心无？如果若无，咱就爱赶紧，形成友好袂当等。十岁囡仔尔，有法度写一张批来替妈妈找出路来诉苦。妈妈本来嘛是有头路的，但是因为公司来结束掉，伊必须爱自救，所以他卖了葱油饼，但是一天卖无三十袋。台北大学朋友。咱当一个捧场好不好？非常感动吼！啊，这个囡仔伊对我讲，以前拢是妈妈照顾的，伊现在有能力，伊要照顾妈妈。那妈妈，你心内有要甲查某囝讲啥物无？还是有啥物遗憾？还是有啥物你想要带伊、要带伊去做的代志无？因为最近比较就是做了葱油饼生意，真的比较忙。是。可能小孩子小小心愿，想要出去玩。出去玩。对，那我跟他说，我们如果生意比较稳定了，那寒暑假有空的话，可能再找他带他过去。可是他很期待，可是他不会吵。是。贴心的让人好心疼，就唔甘诶，妹妹，燕慈，雅文阿姨招待你们去游乐场玩，好不好？看你们想去哪里，然后阿姨招待，看你们是不是要住宿，阿姨招待，你们所有的费用都阿姨招待，然后你就跟妈妈，然后全家一起同乐同欢，好不好？好，好哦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这家伙也使人感动吼，啊！咱亚文老师知影，做这个带几家伙去佚佗，连弟弟做伙去，安尼吼。亚文老师，你送歌给因咯。这个囡仔也袂长大。我希望伊人生的道路当中难免坎坎坷坷，但是永远都会记得一山一世界，人若活咧绝对有希望，人生有无限的可能。飘浪的海沙沙，飘浪海沙，来谢谢，恁对家听吼，来谢谢卢委员，谢谢谢谢。我走的命，我怕过去风吹无影。
世事无常，愿看路撇人的伤，将袂晓失万缘。